圆圆，我好想你。我从第一眼见到他的时候，就感觉似曾相识。明明知道靠近你，就可能会再次受到伤害，可是我却无法控制我自己。你到底是不是圆圆？快点告诉我！不要再骗我了。阮东升，我好想你。我阮东升这一辈子唯一喜欢过的，也一直在寻找的，就只有你。郑媛媛，你听明白了吗？郑媛媛同学，我也喜欢你。如果当时我能够鼓起勇气，或许我们就不会白白错过这10年。阮东升，谢谢你可以喜欢我这么多年。